欧阳娜娜相信大家都非常熟悉了，作为00后小花之一的代表，虽然在演技上面备受质疑，但是在她主业大提琴家可谓是备受大家喜爱，再加上颜值超高，会穿搭，更是让她成为很多人心目中的女神。近来欧阳娜娜裹军绿色棉服现身机场，边走边给粉丝签名，超暖心。这件军绿外套还真是挺时髦的，军绿色棉服搭配休闲裤，这样的搭配是不是也太随性了点？军绿棉服搭配灰色的毛衣，下半身再搭配一条宽松的牛仔休闲裤，这样搭配随性简单，穿出超酷范。军绿色棉服挡风又轻便，可以搭配各色的毛衣内搭，既可以抵抗寒冷，又方便室内活动时的穿脱，时髦活泼又轻便。若想略微时髦感一些，灰色毛衣的内搭青春活泼，又显白嫩好肤色。一向低调的欧阳娜娜这次亮相造型也以简单舒适为主，军绿色棉服保暖又舒适，更适合大家日常穿搭的学习借鉴，很简约好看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